警察上门，地主方态度依旧强硬，里长和住户气到不行。民宅商家门口停了整排大小货车，住户们怒控这些车全是刻意停放，严重影响到他们通行。台中市大雅中清东路这十多户的住户指控，地主企图强迫他们花钱买下门口的机林地，才会故意开车来挡路。听住户讲说，他们开价是开450了，两坪多450万了，啊，十二家总共。等一下，李长，我们从头到尾都没有要说买卖。住户控诉地主方竟开价2坪450万元，但对方反驳说私有地，他们想怎么停就怎么停。这是我们的土地。这个所有的权证我们都有，我们都依法在处理。换个地点，台中沙鹿一带两派人马因双黄线违规当街吵了起来。我是来告我，我是讲双黄线的，你是来三，安尼告唔对哦。战鼓团疑似因对方违规开口怒呛，当街大吵。你莫恁少年家啊，大家唔好遐尼吵啦。两派人马你一句我一句，最终也没报案，双方不欢而散离开现场。记者连元彬、王柏英台中采访报道。